位在前镇的镇南宫是守护旧部落重要的信仰中心，创建于康熙21年，祖先为朱和张两个大姓从唐山渡台，在前镇拓荒后就地搭建而成，主祀文恒圣地关老爷为主神，而这座历史悠久的大庙也形成了庙口美食的文化。现在就跟着董事长的脚步一起来看隔壁这个车哦，吃的啦，哦，迄古早味的，拢我拢伫遮咧，迄个拢袂卡，迄中昼啦，不管你中昼暗时哦，足济。猪血汤、炒米粉，天气热再来一杯冰冰凉凉的果汁。董事长说，前镇临近加工区，因此每到吃饭时间，大家就会跑到庙口来觅食。而大庙旁还有一座别具意义的五音符，朝向前镇旧部落，默默守护着附近居民。前镇街就是这边，就是拢四周的，啊，这边就是拢四边，啊，这山坡地吼，这较早拢稳呐。温啊，三苦三病，拢穿啊较热，无的啊较气个，啊拢好只新人新力吼，啊大家拢安尼健康，坚定铁南疆吼，啊守护来建设，吼、哦、康熙21年，吼、哦、啊建设个庙林，吼圣文明圣地。哦，老爷的心灵，本地庙是拢分出去的就对啦。哎、欸，啊，遮即个吼，阮遮的关帝啊，真正足幸的。前镇镇南宫是高雄五大关帝庙之一，香火十分鼎盛。围绕着这座大庙，除了偷天厝之外，也盖起了新大楼，代表时代的演化一步一步的向前走。但不变的是，这座大庙里的众神明仍然在此保佑着居民们。记者张世明、林嘉义高雄报道。